是我们的音效介绍。音效呢，这边我们里面 Scratch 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声音哦。那不同的声音要怎么找得到？这些不同的音效在这里，左上角有程式、造型跟音效。程式这个区块就是在写程式，造型这个区块就是在变化我们的造型，这边可以做图。那音效这个区块呢，我们这边有很多种玩法哦。这里可以复制啊，然后也可以快转、慢转，或者是比较亮一点、比较轻柔一点，都可以自己压压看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我可以在素材里面去随意的选一个自己喜欢的音效，或者是我都不喜欢，我想要自己用录音的方式，可不可以？也没问题呀。假如我按一下录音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，那录音完呢？这里前面啊有比较低的地方嘛，对不对？比较细的地方，我们把它裁掉，因为这边代表没有录到什么声音。好，老师的这个电脑，你们可能在看影片的时候没办法听到这声音，但是这里有老师说的话，就 “Hello， 大家好 ”，OK。好，所以如果我想要播放自己声音的话呢，我就可以选择这个。刚刚我们已经有录制完的。好，所以录制音效有2种方法。第一种就是直接点音效，然后到这里来录制。好，或者是第二种，就是程式积木拉出来之后，按一下这个往下的箭头，然后按一下录音，我就可以直接开始录音了，好吧 ？OK。好，那其实录音最常用的大概就是这个啊，就是播放音效直到结束。